起床了，哎呀，现在晚上睡觉都还可以睡的，这边温差还是蛮大的，白天热，晚上冷，晚上不给睡的话有点冷。昨天晚上我露营在这个地方，我以为能打一下太阳，因为这个地方它有树嘛。后来我就发现这个太阳它是从这边出来的，这个太阳就照到这里，现在逮不到太阳，把鞋子穿上吧。 穿上，到时候吃一个早餐就准备离开了。这个地方有个沟，昨天晚上我就把我的帐篷搭在这个沟的边上。这个帐篷还是比较小的，搭一个帐篷不成问题。这里装备已经收拾好了，等下就准备离开了。今天天气还是那么热，今天一点云都没有。 热跟冷，你问我喜欢冷还是热？我更喜欢冷，因为冷的话你可以多穿衣服是吧？热的话那就没办法，热只能硬扛。上次的时候我在5000多海拔的那种山区骑行，都还要穿羽绒服，那个地方还是蛮凉快的。这个地方这边有山，但是这边呢就没山，这边比较平一些。这边的山脉看起来有点像一道墙一样，都是连起来的。 非常长，在新疆晚上的时候很难看到蚊子，我知道原因了，因为这个地方很干燥，而且它有的时候它会吹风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地方蚊子很少吧。像我这个人最讨厌蚊子了，特别怕蚊子咬，一咬的话就特别痒。还有这个地方很少有蚊子，这样的话，在这个地方住的话特别的舒适，像在野外也不用怕蚊子咬了，是吧？这个地方的环境它有个优点就是蚊子特别的少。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停车场。这边天气那么热，我想换一双拖鞋的穿这个鞋子的话，就是给你们看看新疆农村当地的土房子，纯正的土做的房子。这里面有没有卖东西的？进去看一下吧。我没有多水了，还有半瓶水了，如果用完的话就没水用了。去看看里面有没有商品。我现在已经进来了，我听他们说这边有个商店，他说在前面，前面具体在什么地方我也不知道。东西已经买了很多水，准备离开了。这个农场还可以啊，有商店，还有吃饭的地方，还有银行。我买了一瓶新疆特色饮料，这个东西我还没喝过，从来没喝过。这里面它好像放了一些果子。来一尝这个特色饮料，看看什么地方。有点酸的。还行吧。现在东西已经买好了，我也要走了。我在那个农场买了一双新的拖鞋，到时候把它穿上。这双鞋子穿起来太闷了，脚都出汗了，打算换上鞋子。以后天气热的话，我就穿这双凉鞋算了。在新疆骑了那么久，很少能看到放牛放羊的，在那个西藏那边就很多放牛放羊的。我这个车这个地方坏了一块，但是它老是勾我的裤子，把我这个裤子勾坏掉了，勾出一个洞出来，你看，打算把它拆了吧。
中国猎鹰之乡，居然还有这样的乡嘛！上面还有一个刺绣之乡。这个是一个湖区吧，停了一些车。水已经接好了，接了一桶。这边的风景都长得差不多，都是平原。我走到这个地方，发现这个下面有个桥洞啊。刚才的时候我看起来这个桥洞非常的干净，也是挺适合露营的。你们看一下，这白白的好像是盐碱吧？这个地方挺干净的，是吧？今天我就不走了吧，今天露营早一下，昨天的时候露营太晚了。路上面捡了些柴火，今晚上烧柴火做饭了。好久没烧柴火了。3毛一刀，把这个船放在这里，到时候做饭的时候也可以躺一下，也可以休息一下。带床出来其实好处还是蛮多的，可以随时都可以休息睡觉。准备搞饭吃了，晚上收菜。这个刀多功能的，又可以用来劈柴，又可以用来切水果、切菜。切点水果吃。
在做饭的时候，这个风就刮起来了。后来我就捡了几个石头，把这个帐篷压下来。现在的话，这帐篷还是挺稳的。今天晚上打算煮一些豆角吃，买了些豆角，好久没吃豆角了。把这个豆角的把它撕掉。今天晚上搞点豆角。那特别大的风，我的这个帐篷也顶不住。还有一些排骨，把它煮了去。这豆角真的是太难煮了，我的柴都快烧光了，但是这个菜都还没煮熟，因为它有风嘛，有风的话把这个火都吹散了啊，这火的话也不给力。菜烧完之后呢，到时候烧气吧，都还没煮熟。我的菜已经烧光了，现在烧气吧，来这个墙角这里做。哇，这个风太大了！都吹倒了，吹到这里来了。这个风已经小了很多了，没有刚才那么大。刚才这是刮大的，我再把这个帐篷受不了。然后我没有在那个野外露营，我在野外露营的话，刮那么大风，这个帐篷的话，这野外大帐